柏油，干干净净的，和唐山那个完全都不一样。那要一块吧？就算爸爸带你出去，帮你出去玩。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我又来啦。听粉丝朋友说，这个酸菜油炸馅的水饺特别好吃，小飞一直想做，今天咱就兑现了它。看，买了3斤多那个猪板油，还有一包酸菜，今天咱包饺子吃。这个板油这里是12块钱一斤，我们老家才5-6块钱一斤，天哪，天壤之别。我问老板，老板说那个五花肉都涨到27块钱一斤了，天哪，吃不起猪肉了。那老板说这个猪板油不用洗，心理作用咱还是洗一下吧。哇，这一块真的挺大的。哇，是两块。哇，大家看，把它剖开这么大块，走，今天开始盘它。把这板油洗一下。把板油切一下。板油倒入锅中，开始炼油。倒入一小碗清水。这水分熬干，就开始炼出油了。那把这酸菜洗一下，再切切。把这酸白菜切成末。好，这油渣熬成这种焦黄色就可以了，关火，我们捞出来晾晾。3斤猪板油熬出来这么点油渣，可怜兮兮的。不过这锅猪油能够吃一个月的了。把这油渣切一下。哇，好气，放油渣，葱花，来点鸡精，13香，5香粉，再来点生抽，不用放盐了，因为那个酸菜比较咸，搅拌均匀。买了3块钱的饺子皮儿，60个，开包。要是我自己压皮儿的话，你们又笑话我，1个0仨。包的时候多放一点馅儿。皮儿薄馅儿多，好吃。感觉买的这个饺子皮不大粘了，毕竟是机器活，我别挑三拣四的了，能包就行啊。哇，终于包完了！刚才数了一下，一共72个水饺。天哪，满满一锅盖儿，走，开始下。这顿饭吃到快下午了。油炸酸菜饺子出锅。哎呀，包个饺子太费劲了，终于吃上饭了。买的这个紫烟百味鸡的这个豆腐皮儿，送了一包这个是什么素烧鹅汤。先来个饺子尝尝。酸呀、啊，不过非常香。这个酸菜应该多泡一会儿啊，有点酸了。哦，天哪，太酸爽了！这个酸菜应该多泡一会儿。豆油皮儿。一包油炸，太香了。这口饺子来的不容易啊。
忙活了点，两个小时。又酸又香，非常的美味。这个油渣我已经熬的把那个肥油都熬出去了，吃起来一点都不腻，很香。油渣的香味儿，让那个酸菜一融合之后就没有那么香了，吃着也不特别油。第一次吃这个酸菜油渣的，你们那都不用酸菜包水饺哈，是一个网友朋友跟我说的，说酸菜包的水饺好吃。好吃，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喜欢小飞的帮小飞点关注，谢谢。